帮我做了一个吃豆地图，放上地板，加上树，放上豆子，这边放上房子，加上豆子，放上水母，加上豆子。太太理想了，想开饭呀！进来就有豆子吃，这边树上也有。接着走这边，这看起来好像个小跑酷，继续吃。不是，这豆子怎么还被困在里面？这也进不去，这豆子狗都不吃。这边树后面好像还有豆子，先把后面的豆子吃完。Later. 树上面也有，中间这里有个弹床，我们直接上去。不过上面的好像不是无限豆子。这边还有个水母跑酷，利用手里的箱子直接颠过去。不是，这就结束了，费劲半天，这就结束了。不过刚才我好像看到个传送门，我们过去看看。好好好，找了半天还是陷阱。哎，这边还有个五分豆。哦，这五分豆啥都好，就是多多少少有点烫嘴。接着就是房子这边。哎呀，这到处都是无限豆子，这边台子上面还有一个。这是什么？这有缩小，但是进不去，别去捡。好好好，我还是很听劝的，这一看都是真的，再去二楼看看。哇，豆子都在上面。屏障后面也有，这边花篮也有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好家伙，差点我都以为要通关了。再去旁边的。